铁峪高原冷水三文鱼起获丰收，农牧民生活有了大变化。两口子可以拿到十几万，反正这方面我看起来比放羊好多。冷链运输快捷，从捕捞、分割、物流到餐桌，24小时完成。通过各种渠道和方式，能够把我们这边的偏远山小村的这个三文鱼、优质三文鱼，能够更多的送到终端市场。欢迎收看《经济半小时》。在国家统计局刚刚公布的经济数据中，宏观经济形势仍然是大家关注的焦点。沪深股市今天没有继续走出反弹行情。地产报告显示，很多地产企业的资金链已经相当。在珠三角地区，其中一部分中小企业正在想办法解决他们遇到的困难。在今年的 CCTV 经济年度人物评选当中，中国创造仍然是最重要的主题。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经济半小时》，我是主持人雨飞。今天我们继续秋收调查。三文鱼学名叫鲑鱼，是一种相对高档的食材。公开资料显示呢，我国的三文鱼年消费量达到了10000多吨，而且绝大部分都是依赖进口的。这些进口的三文鱼主要是来自日本、挪威、英国、俄罗斯还有美国等等。据估算呢，到2018年，我国的三文鱼需求规模将会达到90亿元，可以说市场潜力巨大。于是在这样的背景之下，三文鱼远渡重洋来到中国本土进行养殖了，也成为了撬动产业变局的一股新势力。或许您没有想到，在青藏高原上，三文鱼安了家。这里是青藏高原海拔2600米的龙羊峡水库，素有万里黄河第一大坝之称的龙羊峡，在这个秋季迎来了丰收。下午1点钟，共和县龙羊峡镇村民罗占元带着20多名渔民和队友准备收网捕鱼。把救生衣穿好，带全部打好，还有这个注意安全啊。今天我们总共出10箱鱼，希望大家齐心协力，赶紧把这些鱼出完。好，现在可以放锚停船，下网定位，围网捕捞。机船的发动声和起重的轰鸣回响在山谷的水面上，而巨大的网箱内，3-4公斤重的鱼翻腾跳跃，激起层层白浪，丰收的壮观景象映着人们的笑脸。因为这并不是普通的鱼，而是我国在高原水库成功养殖的三文鱼。三文鱼非常鲜活，但出水即死，所以需要层层冰块立刻保鲜。师傅，今天是不是丰收了呀？是丰收了。我们今天要出多少条鱼？这是今天我们总共出了两千条。什么规格的呢？都是3公斤以上的。是。今年这鱼长得大吗？还可以。还可以，大的。下面这鱼要去哪里？这批鱼往上海发的。下午2点半，罗占元捕捞的三文鱼被迅速运往加工厂加工，去除血污，冷却排酸，去除内脏。初加工后的鱼每公斤能卖到60元的价格。在这条流水线上，各个环节的工人其实都是龙阳峡镇的村民。晚上9点，在三文鱼的冷库前，负责运输的财让塔星和同伴们开始装货，准备出发。交接是早上5点交接的，现在就可以做了。在路上的话就大概4个小时多。这批货要发往上海，才让塔星的任务是要先将他们运到西宁机场准备空运。陪同才让塔星一起的是负责物流的吴继红。最困难的期间是冬天。冬天在这个路上，这海拔比较高，海拔3000多，这个路上下了雪之后结冰，路上车很难走的，这个路上。才让塔星驾驶的运输车要想从龙阳峡开出大山外，必须要穿过8座海拔超过3500米的盘山路。最艰难的时候，50公里的山路要开2个多小时。吴继红告诉我们，才让塔星是公司里为数不多的能走这条山路的司机。当时我们请人家来，人家不来。为什么呢？这条路人家就不来，因为我们龙阳峡相对来说它的地方啊，它比较偏，又是山路，海拔又高，
然后路也不平啊，所以说都不想走。除了山路难走，另一个限制就是车。生长在雪域高原的三文鱼需要严格保鲜，所以要运出去，只有冷藏车才能担当这一重任。每天才让塔星就驾驶着这样的冷链运输车在雪域高原上奔跑，翻过了八座高山，四个小时之后，凌晨一点终于抵达西宁曹家堡机场。由于是半夜，吴继红和塔星只好坐在车里等到天亮。那什么时候能交接？大概明天5点钟左右。5点钟。那车上的鱼没有什么问题吧？这个问题没有问题。里面有冰是吗？对。那你们怎么休息呢？一会儿？我就睡在车里面。车里面。每次都这样吗？等。凌晨5点，吴继红和塔星开始办理各种手续。此时机场的空港物流忙作一团，除了贴货单、安检，塔星最担心的就是飞机货仓过满，会把他们的三文鱼挤下来，滞留在机场运不走。像往年的话，这个上海的航班，我们西宁出港的航班不是太多到上海去的，但是我们的这个货偏偏要全部要去上海，这样的话我们西宁的航班这个仓位比较紧张的，只能从西安或者到别的城市转到上海去。今天还算顺利手续，塔星和吴继红踏实了很多。上午7点35分，由西宁曹家堡开往上海虹桥的航班正点起飞，上面运载的三文鱼在12点准时落地上海。也就在此时，开往加工厂的冷链运输车已经准备到位，在东航物流提货处等待装货。下午1点10分，冷链运输车准时从虹桥机场出发，下午2点钟准时抵达三文鱼深加工车间。经过卸货和盘点后，三文鱼进入深加工环节。下午4点半，各项加工程序完成，冰鲜三文鱼进入包装车间，工作人员根据订单对产品进行分拣打包。下午6点半，快递员根据订单送货上门。从才让塔星从雪域高原运送三文鱼开始，在24小时之内，它被送到了百姓餐桌。三文鱼是红肉型大规格规鳟鱼商品名的统称，也是养殖鱼类当中的高端产品。高端呢，就有高端的脾气，不好管理就是一个很核心的问题。作为第一批在黄河岸边养殖三文鱼的人，罗占元面对的挑战就更多了。洋鱼种如何适应黄河水？他如何掌握其中的关键技术呢？龙阳峡镇的罗占元从小就生长在黄河岸边，浪里白条，好水性，会捕鱼。但是当他第一次见到这些远渡重洋来的三文鱼时，罗占元还是傻了眼。我们以前是没养过鱼，反正我们抓的那些像鲤鱼啊，这个黄河的这些白条啊，不一样的。它这个鱼就是很金贵的，就是经不起折腾。2008年，青海省农牧厅为了打造冷水鱼富民工程，引进了龙头企业，购置了国外鱼苗，养殖场就建在龙阳峡水库。这里清澈的水质属于国家一级地表水，年平均水温12摄氏度，是龟、鳟鱼等冷水鱼的天然繁衍之地。但青海能否养出三文鱼，洋鱼苗在黄河水里能否成活，带着这些疑问，敢想敢干的罗占元成了第一批养殖员。然而正如他所担心的那样，一个个挑战接踵而来。这个鱼箱里面一旦就是发现这个小挂虫啊，它就整个那批鱼就全部就不行了，全部身上就也就说感染了。因为细菌感染，罗占元接二连三的发现死鱼，那段时间他吃肉在鱼排没有上岸，经常沉默地望着水面发愁，心里很难受的，真的很难受。一旦就是看到那个喂鱼的时候啊，鱼就是活蹦乱跳的，吃是很好的时候，心情很舒服的啊。一旦就是说那个箱里面发现那些死鱼啊，真的是心里不好受。好像跟这条鱼有感情了。就在罗占元寝食难安的时候，挪威、芬兰、丹麦的一些专家被邀请到高原的小镇上做技术指导。在那一次的知识碰撞中，罗占元学到了完全不一样的新方法、新知识。船里面啊，就把这个水抽进去，就是加上就是合适的药物，就是这是经过技术员算好的，
比如说一立方里面有多少公斤水，多少药，放好以后就是放上飞泵，来回循环吞氧，这样的话就时间就长一点，他身上的寄生虫也就都杀死了。三文鱼喜欢逆流而上，必须生活在活水里，但黄河大坝的水域周边没有任何屏障，表面上风平浪静，水下经常暗潮汹涌。罗占云最担心大风大浪的天气，百风，它那个框架上面就是全部断裂了，网衣全部就是不行了，我们就从那个网箱上爬过去，当时是我爬过去的，反正我们那个机船当时就没法走，你不走不行啊，那一批鱼就全部完了，反正我组织了就是七八个人过去以后，有的员工在那个框架上直接是爬着走的，爬着走。不危险吗？那没办法，都穿着救生衣，反正就是你要抢救了呗。在那段时间，罗占元的眼里只有鱼。当时的那个浪应该有一米多吧，最高一米多，反正那个机船走的话就当时就没法走，一下就那个浪全部把人全部泡湿了，很危险的。经历越多，磨练越多，办法也越多，渐渐的罗占元摸透了三文鱼的习性，他所在的养殖场也全套引进了挪威的全自动抗风浪网箱，三文鱼开始在青藏高原最大的不结冰湖泊里繁衍生息，而罗占元的生活也因三文鱼而发生改变。以前我们住的房子就是外面下大雨，我房子里面小下到处都漏。现在还有老房子吗？现在没有了，拆了、全部就是重新盖了。盖了以后周上就是也就是说县城也买了一套楼房，跟以前比的话条件确实是很好。您现在是几套房子？现在两套嘛，在村里面有一套，在县城有一套。因为三文鱼，罗占元一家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过去一直当农民种地的他现在成了渔民，而在加工车间外的厨房里，罗占元的爱人也成了食堂的炊事员。好多了，好多了，比以前在农村的时候就是收入也不多，就是每年都是借钱，还旧账，就是借新账呗。现在过来了以后就是好多了，收入也好。李忠林说，以前种地是靠天吃饭，一年下来收入在4500元左右，入不敷出。但自打三文鱼养殖安家在龙梁场之后，罗占元夫妇的收入开始有了大幅提升，一年有将近20万元。看到真能从黄河水里掏出金子来，当地越来越多的农牧民加入养殖三文鱼的队伍。才让卓玛就是罗占元培养的得意徒弟。第一个就是从头开始捞，第二个就是要稳要快，第三个就是那个什么，要捞大一点，体型大一点，体型好看一点的菜。卓玛是个藏族姑娘，别看体格瘦，捞起鱼来那可是一手一个准儿。但在养三文鱼之前，她一直过着草原放牧的生活。以前的话特别困难，我有两个小孩嘛，然后就是怎么说呢，家里有两个老人，我们要在以前的时候就是一直放羊啊，然后很辛苦，下羊的那个大羊下小羊的时候，就是什么晚上都操心好，像照顾小孩一样照顾他。这里是卓玛和丈夫才让塔金曾经住过的地方，在高原的深处，孤零零的几个房间显得非常破旧。这房子时间太长，房子老了，这就墙呀，墙呀，好像就是木，全都是木的嘛，它容易那个断什么的。那么现在还养羊吗？那个羊棚还在？现在不养了，现在不养了。羊养的收入也不太好，现在不养了，羊全都卖了。那个破旧的羊棚默默地伫立在风中，似乎在诉说着过去的故事。卓玛一家的变化正是从他养三文鱼开始。就在那一年，丈夫塔星去了厂里当了货车司机。反正两口子可以拿到十几万，反正这方面我看起来比放羊好多，不是说好多，应该说是特别好了。这一天是个让人高兴的日子，卓玛和塔星拿到了新房的钥匙。他们的房子建在新农村建设的小区里，是个宽敞亮堂的二层小楼。两人一进门就设计着如何装修的事儿。阳台上，
冬天的时候晒晒衣服，夏天的时候这边。嗯。夏天的话在这喝个茶就那样。嗯。你们这窗外的风景很漂亮啊。嗯，在这黄河。主要这边风景好，所以把这个专门装到阳台，专门装到这边。这应该是海景房了，你看是吧？那边就直接能看到水面了。整个这个下来你们花了多少钱？嗯，花了24万多。24万多是吗？嗯。啊、嗯，这些都来自于你们的这个养三文鱼的收入吗？对对对。对。对对对。用自己的劳动换来两层别墅小楼，在几年前对他们来说还是想也不敢想的事儿。在没有发展冷水鱼养殖的时候，人们只能眼睁睁地看着黄河水从脚底流过。这是龙阳峡镇政府提供的几张旧照片。那时的小镇房屋破旧，很多都没来得及装门窗，而现在不仅仅是罗占元和卓玛一家，更多的农牧民加入进来以后，养殖三文鱼的多了，卖三文鱼的多了，来吃三文鱼的人也多了。龙阳峡小镇渐渐有了人气，黄河边上的农民变成了渔民，开始真正靠水吃到了水，从黄河水里淘出了金子。三文鱼养殖业的落地啊，是我们这一地区的老百姓是最大的受益者。比如说，这盐湖地区2000多人当中，其中有一半以上的劳动力参与到了咱们的渔业生产和旅游业方面，啊，还有一部分呢，到企业当职工，啊，他们的年收入啊是传统的农牧业收入的10倍以上。而龙阳峡镇三文鱼养殖的兴起，为整个青海的渔业产业带来惊喜。这种打破常规的养殖，不仅给当地的产业变化带来了深刻影响，也让人们改变了许多固有观念。国家重点项目建设，特别是开发黄河上游的水电站建设，又为我们创造了70多万亩的冷水鱼养殖的水面。嗯，包括这几年啊，我们依托龙头企业在科技技术销售方面的一些优势，我们也紧盯着世界冷水鱼养殖的这个前沿，来着力打造咱们高原特色的冷水鱼养殖。可以说，龙阳峡镇农民牧民的生活因为养殖了三文鱼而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从年收入4-5千元到年收入20万元，仅仅用了6年的时间。除了把茅草屋变成了小楼房，三文鱼还深刻地改变了当地的产业结构和群众的生活方式，实实在在地给了当地农牧民脱贫致富的新希望。画面上的这位文静的女士，就是把三文鱼引进龙阳峡的人。当年在对丹麦、挪威等世界先进的渔业养殖加工企业进行学习时，她了解到三文鱼在我国消费量非常大，但养殖业中几乎就是一个空白，顿时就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把三文鱼带进中国。于是他走遍了国内的大江大川，直到有一天青海的龙阳峡终于让他停下脚步。到了这个龙阳峡以后，就发现了有这么美丽的一片水域。那么这片水域的话，它的面积足够大，有383平方公里，然后呢，常年的水温基本上平均气温就在10度左右。那么天呢是那么的蓝，水呢是那么的绿，真的当时看了以后就觉得特别振奋。383平方公里的水域面积，5米以上透明度的纯净水体，80米的平均水深，10摄氏度的年均水温，这简直是为三文鱼量身定造的环境。但是，当他走进龙阳峡镇，这里生活的艰苦让他难以想象。全镇只有1000多口人，还限时供电，居住的环境非常简陋。那很不巧，我就选了一个就是紧靠着那个下水道的这样子的一个房间。那晚上呢就下了大雨，这个雨水的，因为它没有任何的隔音设施，所以呢就很吵很闹。那我睡不着，睡不着呢我就起来，就是起来呢走到楼下看看，还是没有人，就反而必然把我们反锁在里边。就是龙阳峡镇的这个招待所就住了他一个人，他认准这片人迹罕至、没有任何工业污染的地方，可以养出高品质的三文鱼。从2008年开始，英米燕开始给这里带来变化，不仅引进了北欧智能化网箱技术、自动投喂驳船、
和高科技环境监测设备，同时也请来了国外冷水鱼专家来解决小镇的养殖难题，硬是将三文鱼产业做出了规模。那么从我们龙阳峡的角度来说呢，我们一期的规模是2万吨，那我们实际上大规格的三文鱼啊，基本上在国内目前也就18000吨，所以它的市场的那个空间目前啊在10亿万吨左右，而且每年以15%到20%的这个幅度在提升。保鲜是三文鱼的生命，从三文鱼打捞的那一刻起，他们便进入全程冷链物流中。龙阳峡的三文鱼与国外三文鱼的对比，最大的竞争优势在于进口三文鱼要经历货品到港的5到7天时间延误，而龙阳峡的三文鱼从打捞、切割、运输，最后到餐桌不超过30个小时。但面对高原的路况和航班的稀少，特别是进入大城市之后，堵车造成的时间延误，英米燕和他的团队决定采用多条腿走路，让自己的冷链物流运作起来。那在这块上我们投入还是比较大的，包括我们的冷库和冷藏车，整个的物流系统的话投入应该是已经在1500万多了吧，2000万不到一点，就这样的一个情况。青海省农牧厅厅长张黄元认为，解决物流瓶颈就要在生产基地完善终端精深加工，尽快规划产业园区，同时要推进临空经济区的建设。在这个市场销售和流通环节我们以政府为主导，咱们积极发挥企业的一些优势和作用，加上我们现在青海这个商贸流通领域的一些电商，包括我们临空经济区建设的一些规划和优惠的政策，能争取把龙阳峡和内地一线城市销售的这个通道我们能把它在尽快的这个能把它打通。除了完善改良物流链，另一条移动互联网的链条也在推动三文鱼以最快的速度到达百姓的餐桌。希望呢实现 O2O 的这种模式，我们呢也是想要通过各种各样的努力啊，那么通过各种渠道和方式，能够把我们这边的偏远山小村的这个三文鱼，优质三文鱼，能够更多的送到终端市场。目前龙阳峡的三文鱼年产量在向2万吨迈进，不仅农民牧民的生活发生改变，雪域高原自产的三文鱼也在当地成为了一道难得的美食。这一天小镇的农家乐来了省城大厨，顿时沸腾起来。那它中间呢是有条梁骨的，你们可以按照这个梁骨，你看啊，按这个梁骨，你看它是这里尾巴，这里是比较好分、好区分，你从尾巴那里取起来啊。如果你在中间啊弄的话呢，可能就是把这个骨头呢就切到里面去了。做惯了牛羊肉的厨师们，有的仔细听着，有的用笔记着，有的拿手机拍着，三文鱼鱼尾可煎，鱼头可烧，做成了各式美味，看得人直流口水。三文鱼刺身是招牌菜，也是基本功，从拼盘到调料，让农家乐的师傅们赞不绝口。好，不错不错，挺香的。不大分支持啊，没有那个鱼腥味儿。我们之前做的时候有那个鱼腥味特别重，刚才他把那个跟着那个片的时候现在就没那么重，特别好吃。丰收季节的农家小院吸引了不少游客，与往常不同的是，烤羊排的架子上增加了一道不常见的高档菜——三文鱼。由于三文鱼的出现，农家乐的菜谱正在悄然发生改变，农家乐的经营也与过去有了根本不同。马海是这个农家院的主人，他正是小镇上第一个主打三文鱼宴的人。原来我们这个农家院呢，主要靠以牛羊肉为主，现在我们变了，我们鱼三文鱼为主。三文鱼呢，我们这的鱼呢，肉嫩，就是好吃，所以呢，我们这个三文鱼的价钱也比较定的比较低。为啥呢？但是我们就是能大众能消费，大众能消费的这么个价钱，这个价钱呢，但是整个三文鱼一个鱼宴下来可能5-600块钱。马海告诉我们，他跟镇上的其他农家乐饭庄已经准备携手打造52家三星级农家乐，三文鱼就是他们的招牌菜。打造出来之后，一开始后呢，但是这个里面就是还比我想象的好得多。为啥呢？但是这个像我们海南呢，
他那吃饭比较近，40公里，时间也不远，路也比较好，但是这类一个估计呢，一年像我们增个30-40万可能问题不大，哎，就这么。就在龙阳下农家乐烤三文鱼做得如火如荼的时候，青海省的冷水鱼养殖也被列入13-5规划的10大特色产业，一条适合青海地域特点的渔业养殖新路子被不断探索着。全国冷水鱼的需求啊，大概在年需求在20万吨左右，那么我们青海下一步13-5发展的规划，我们想经过几年的努力啊，把青海的冷水鱼产量啊，打造到3万到5万吨这样一个规模，那么按照这个数字来衡量的话，今后有可能我们会成为全国冷水鱼的一个最大的生产基地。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农业产业结构的调整，就是要发展有市场潜力、可持续发展、能够达到一定规模的新产业。小康顾小康，关键看老乡。我们要全面建设小康社会，关键就在于农村，让广大农民的腰包鼓起来，日子好起来，民富国强才有根基，才能名副其实。2015年中央一号文件要求，在经济发展新常态下，要着力促进农民持续增收，努力保持城乡居民收入差距持续缩小的势头。小小的三文鱼让我们看到了农民生活的变化，看到了产业结构的变化，不仅农牧民的钱包鼓起来了，企业也得到了可持续的发展，这就是双赢。好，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您的收看，接下来请您继续关注中央电视台财经频道的其他节目，再见。